我们今天早上早餐很丰盛，有稀饭、水煮蛋，还有煎蛋、牛奶，还有我们买的榨菜。这个煎蛋我很喜欢吃比较老一点的，这周边的这个都已经焦起来的这种，一咬嘎嘣响。吃完等会儿去湖边转转，这里的环境真是太好了，我们今天都不想走了，就想留在这里，但是不知道那边的老板同不同意。走，吃完饭去湖边逛逛，正好散散步。你看这个树的枝子都长出来了，还有刺儿。这有个傻子一直盯着我们，它也不叫，这样盯着我们看，你是不是傻？这是我们昨天晚上露营的地方。啊，你看这里的山就长得奇形怪状的。去湖边看看。舒服，但是这个天气再好一点就更好看了。这个水还是很清的哎，而且怎么感觉还暖暖的？你看这风景好美，中间还有一个小岛。这岛上会有人住吗？来。早上练嗓，